不好意思，打晚了一点，我们赶紧去，去赶紧赶紧去歪歪啊！赶紧去歪歪，赶紧去歪歪，干啥？双排，跟老妹儿、小妹妹，进错歪歪了，不好意思，不是这个。我寻思半个小时咋的还不打完了，这把打的时间有点长啊。Hello, hello, 有人吗？喂，喂喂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这怎么还两个人呢？这没有，因为我不是刚玩这个，别人的扣子和你的。因为等一下，我刚，因为我今天不是扣死了那个小月吗？啊。然后有点翻车，然后。我又请了我闺蜜来助阵，然后我闺蜜在疯狂的嘲笑我。没事，两个我也可以的，没关系。没有别人的 cos 和你的 cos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是。然后，因为我刚玩撸啊撸，我就特别不会，有点拉胯，我就想说待会儿我就拉来了我闺蜜，她稍微会玩一点点辅助，我就想待会儿。哦，可以。可以，对，那俺俩是要打一路啊，还是说就是我随便，然后你去下路呢？嗯，俺俩打一路吧，有点效果也。对对对对，他我打辅助嘛。啊，可以。我只会辅助。可以可以。Okay, okay. 我上一下号啊，稍等一下。好的好的。刚才把打的时间有点长，不好意思，晚了一点。你看别人。你看你，我怎么感觉为什么南波别人和你？为什么南波他不戴发套呢？你就是太认真了。我太认真了，怎么办？别人都为了美貌，然后你就太认真了。我太认真了。天哪！我跟我们就我的，因为我的这个号是新号，就是我们是打排位还是匹配？我看看怎么能排吧。啊，我先上一下。你 ID 是什么？你可以发一下那个 YY 公屏，我拉你一下。好嘞。瞅一眼啊，能不能排？我待会儿去摘吧。咱们这个要是输了，有没有什么惩罚啥的？还是就也没有？好，不知道哎，好像是行，就是拿了第一就积分赛嘛，拿了第一好像是有什么奖励给水友吧？哦，按积分来的呗，现在是。对对对，然后哎，对，猴哥，你会玩皎月吗？皎月啊，我会吃饺子。嗯，因为我今天 cos 的是皎月，如果我们玩到了皎月这个英雄的话，好像是有积加分的。哦，可以啊，我那我来个皎月吧，要不我来个皎月。那是我下路，你跟不了皎月，皎月不是 ADC。我叫这个旧梦啊，我拉你一下。好嘞。看看俺俩能不能排。因为我是刚过来。玩家必须拥有至少20个英雄才能斗，那可能我们只能打匹配了。那可挺难啊，你这没有20个英雄能玩好吗？玩哪个英雄啊？就反正我会的英雄都买了，买好了，会的英雄都买了。啊，那可以，来吧。那我们就随便玩了，我们开个匹配赛，好吧？好，哎，不跟他们一块儿打吗？不一块儿打，今天就俺俩。好嘞。玩皎月有加分，我还有没有皎月的？这后边我好像就不跟你一块玩了，我好像没有皎月。对。
我看没事，我们反正今天就皎月就还有皎月。对，你不玩皎月也没关系，反正因为就是这边只会辅助，所以就你就玩你最拿手的英雄就好。因为皎月的分好像没有。咱俩先走一波下路，我先跟你的闺蜜玩一下，好吧？好嘞。行，我打莫干巴还是随意来吗呀？随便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好的好的，那我就到来吗吧。那你就搁旁边怎么跟他给他解说呀？没有，我就在旁边扮我的脚印。啊，你就是充当吉祥物了。我跟你的闺蜜玩呗，今天这都是。我会玩猫咪，但是我怕到时候把就把你给拉住地了。嗯，我的猫。没相信，把相信打在公屏上。嗯，那你现在积分多少分了呀？怎么看积分？不知道啊。那你们不是前两天赢了一把？嗯，前天还是昨天？就昨天赢了一把。啊，昨天那就是一分呗。对，应该就一分。那我们要把这个停。我只有今天一天跟你玩，我看啊，我们是把这个。全能 PK 赛，终极 battle 战啊，这要靠你了，这就得靠你了，靠你跟后边的人了，我只能帮你今天的一天了啊。好嘞。他们不能下棋，能下棋还行。我看看你这抠死成什么样子了，我瞅一眼。你天天聊看吗？不是，我刚才都去看了一下南波他们，南波他们不是 cos 卡特吗？啊，看了一下，就他们卡特就 cos 的很正常，然后好像我太认真了，我就把妆也化了，发套也戴了，然后现在就感觉自己像个杀马特一样。兄弟们，这就叫专业，看到吗？专业 cos， 就得这么专业。他们那些那不化妆的能行吗？那我准备待会儿，因为这个头套勒的也挺紧。这是 cos 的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奶妈。这是皎月，这是皎月。皎月有这皮肤吗？就是新出的女帝啊，就是这次不是女帝系列吗？是大家都 cos 女帝系列的几个新皮肤。女帝，哦，好像确实是女帝啊。来吧，我就改一下键位呀、啊。你的闺蜜大概在什么水平？我怎么称呼你的闺蜜？我不能说你的闺蜜吧？星星，她叫星星。叫星星。星就是一闪一闪亮晶晶的那个星星啊，叫星星可以啊。对，碾碎它。来一个多兰剑。哎，你来跟那个？不对呀、啊，这怎么还有个维鲁斯在咱们家呢？哦，全军出击呀，这是啥意思啊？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光明哨兵，说白了就是一群什么都输得起的人。间谍吗？俺俩不用帮他打，走。行。不是，这人，你去上啊。他去上啊！凡是我杀的，都是害他的人。凡是哦，我知道你为什么玩奶妈了，因为你叫星星，所以你玩了个众星之子。我的妈呀，潘森！不行，这不行，没事，不用来，你先走就行。拜拜。好，你来我一会儿，你就走。拜拜。你就走就行。我的妈呀！
我先回去一趟。行。这么冷，坏了坏了坏了！对面是个潘森，我没注意是个潘森。我下去一看，不对劲。我们曾经拥有的依然还在，我能感觉到。我觉得可。丢人啊，丢什么人？我上来，我为什么要教这双招？我就想看看星星啊，到底是个什么水平，验证一下。啊，我的水平不好，这还可以的，比我好多了。放心，这把拉不了，兄弟们，我这惹赛同款皮肤。可以，这个加血。走呗。你二级学的啥？一。学的一呀。嗯。可以。我先上去勾引一下啊，这个潘森敢踩我你就一他，俺俩就先杀这潘森。哎，疼，没事，好虚弱，可以往前追，信心，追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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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追。好磊 A 死他，漂亮，平 A 可以。我初步推断你的磊妈应该在白金往上，差不多就白金。哦，没有白金，黄金吧。我买一双鞋。你有潜力。对。哎呀，买什么喽？买吗？我从不明枪示警。幺幺幺。完了，点错了啊！没点错，带的气定神闲。啊，这潘森哪里来的呀？哎，真的，这人怎么从草丛里边出来了？我醉了。我瞧瞧我。加一杯，你去把头套摘了吧。不好意思，我的问题。你没在，我居然往前上了。感情长久别带感情，形势一多就成了活靶子。纯子不说话了，纯子只是当他去摘头套了、啊、他去摘头套了。我先就专业当吉祥物了呢。坟墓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从里面爬出来的东西。啪啪一啪啪加血啪 Q啪啪来，我有没有来，有没有来，有没有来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多少来？二，马上，马上，马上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满上，满上。我感觉他们家好像打野又来了，还是怎么回事？挺骚啊，这潘森。有来吗？有来我就上去，上去E上去了。
哎呀，差一下。嗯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啊，没事没事，还好还好。他打的，他打，他打的。有盾哎，这个盾怎么给忘了？他打的就还好。啊，摘的正常多。哎，我回去了。对，出盾弓吧，这把。呀，对面还有阿木木呢，我才瞅着。吸血鬼。幸福是他们的，我最大的渴望是安宁。海妖不行，这把我的生存环境不行，我得出盾弓，兄弟们。喂 ，Hello。在的，在的。啊，我以为掉线了呢，我就不动了呢。没有，没有。打游戏，最近打游戏特别认真。哎，我生了。嗯，我没演，没事，我先练他一下。我在哪里对抗王林？一啪啪。看来他们俩好像也是一块玩的。嗯。一触即发。哎，哎好，哎好。好嘞，好嘞，先杀这辅助啊，我吃个药来，来住我。没来了，来，有来怎么能说自己没来？这不是还有的吗？挤一挤可以了。来两场打皮。哎呀，攀升六级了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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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一会儿冲过来了就。1800，1000，多蓝剑卖了正好。收集者吧，我要去的地方没有阳光。来踩我，治疗，坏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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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没有来？哦，啊，没坏，原来我有海妖啊！哎呀，糟，不是，原来我有盾弓啊！我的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坏了呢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。
有没有奶？哦。哎，我就发现啊，他们每回都不打你。晚了一步。不是，他们每回都不打你，哎，每回都是打伤啊，这个是很好的啊。我出的盾弓我都忘了，我有点激动了，你有点激动了。现在呢，头脑有点发热，屋里边有点热。现在我这屋，我估计至少能有28度。这是怎么打不了到我的？哎呀，快跑！哎呀，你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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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用管我，快跑！我能换他一个就换他一个。我说了，你走，你不信我。哎，他前去。被舔了。下回我们说走的时候，绝对不要回头。啊，绝对不要回头。好的，好的。没有什么问题是脑门上的一枪解决不了的。对，来一个打跟他们沟通，然后我就打游戏，我就专心的打我的游戏。认真打你这什么意思？哎，这中路有点意思啊。人有点多呀，不太好去呀。来了！哇！一顿雷！哇！哎！来不了了！一换一还行，可以接受。来不了了！呜！还是个挺好。嗯。我这不知不觉杀10个了，我都不知道我杀了这么多人啊！我天哪！菜呀，兄弟们，这还菜呀？这都杀10个了，这什么时候杀的10个我都不知道。哇，好懒。那个说来晚了，来早一点，怎么还能看到我的头套？我就把这寒冰给他收了。就给他一枪啊！呀，瞒着来了。他先给你收了。这。嗯，这拉克斯行啊。嗯，不用来我，你走，你走就行了。好吧，跑掉了，跑掉了，跑跑跑！兄弟们，不要在意这些人的操作，你就看一乐就行了啊，不用在意。我们主要就是带给你好看的比赛，明白吧？嗯，不要在意这些人啊，都是萌新啊，这很正常，这很正常，这很正常。
因为我们没有办法打排位。这也叫比赛？怎么的了？白银的比赛就不是比赛了吗？哎，我老想往人脸上冲。哎，可以打一个，可以打一个，可以打一个。来来。可以打，可以打，我有看。你往后点啊、哦！你往后点。来，你吃两个。我先把这拉克斯杀了。我感觉我要五杀了，行行行，快，还有一个跑哪儿去了？我赢了，他走了。我以为这寒冰没走呢，我先预判他一手 W 呢。我总是会给自己留一颗子弹。呀，他怎么跑下路去了？这寒冰。我反向 W， 我预判那寒冰在草里边。哎呀，是我不是，明白不？我怀念生命的气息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。因为明显的吸血鬼打不死我。钱够了。哎，这谁的雷？好像可以打啊！哎，死了。出点啥呢？好像不用回家出装备了。潘森得过来放眼吧？潘森不放眼。推一把二塔吧，来吧。有些看不懂的兄弟啊，也很正常。你跟他们说话呀，你怎么不说话？影响到你打野？不会不会不会影响到我打野。你要回他们呢？来，先杀潘森啊！先冲走。这怎么都站后边呀？这打他的弄。杀杀杀杀！让我杀疯了！我来住，没来起来。哎呀，扛塔了，扛塔了。对，扛塔了。太快了，你慢一点，跟得上来。哎，我的寒冰多呀！看，来个握力眩晕呢，来个无尽吧。
谁在说话？那个啊，星星不是，欣欣和什么和纯子。对，欣欣是我的发小。要我说是枪法。可是我找了个工具人。代打。但你不是发现了？哎呀，我认真打游戏，我说什么？这人行啊，嗯，哪去了？哈哈，兄弟，你干嘛去了？踩雷了。在后面有一个，在后面有一个。搁哪呢？你勾引他一波。如果一切是美好，哦，勾引到了，他秒不要了。这么凶吗？哎呦，哎呦，三个。后面一个放虚弱，哎呀，我们中全套了。哎呀，这也太多技能了，这。对。人也多，上当了。哎呀，我感觉我需要一个，我需要一个水银可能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买什么了。来一个。随便买。随便买点吧，来本杀人书其实都行。啊，杀人书就算了算了。水银，水银之前我们先握力，拉握力训练。跟推荐装水出的，我不会出装备，我只会跟推荐装。无论什么都可以进化，只要用对了子弹。不用用啊，这装备都不用用。有有有有那种点，有那种点，基本上我都不会买那种点的，我怕来不及。凡是我上的都是害他的人。哎，三个人，三个人也能打，没事。几个人？四个。哎呀！哎，没给你加上了啦，我没过问。我离你太远了，不好意思。关键我们这波是武打，我不冲了。我发现我就像个愣头青似的，我老往人脸上冲，不杀我杀谁呀？这是用 ADC 去弄的。虽然我们杀了二十来个。但是也不能往一点，被忘记给他抛上去。我下回我站你旁边啊，站你旁边，我得吃住这个奶。Shut down。差四百块钱。嗯。我曾以为没有什么比死亡更冰冷。我现在知道我错了。其实咱俩可以试试打个大龙。我们俩吗？啊。走吧。只有一个目标。Go go go！ 一触即发。打一个，满大哥。他们我讨个蓝，哎呦我这蛮王行啊，让蓝 buff， 走中团一波。
先跑一走啊。阿木木 W88188 车88。哎，好嘞！哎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！哎呀，我被 Q 住了！不行了，这不行了，我不行了。你继续猜呀，他们都回家了。不对，他们都没回家呀。控制确实有点多，我得整个水银。对，应该出一个干锅。刚刚他们让我出干锅，干锅是什么？就是我喜欢吃干锅牛蛙。你喜欢吃什么？我喜欢吃干锅排骨。干锅叫什么名字呀？就这个吗？干锅叫。米凯尔的祝福。哦，就是刚刚我点的。上高地了。我今天就用你，我最狠的枪来打你最狠的盾，小伙子。看看你硬还是我硬。好嘞，那这赢了我们是有积分吗？没有吧。